会麦菜，我炒一来炒炒一半来，来谁要谁控制你 ？OK OK。进来，他是热门菜，这里辣椒哦，好吃辣椒。喂，哦，先扒了哦。来，这边，这边可以。对，这个。啊，哪个酱不？我要带台湾面，加台湾面好吃耶。姜泥啊，姜泥。那一样啊。哎，你放姜泥吧。三艘同要有低乜嘅色卡位。生日呢。
not to be confused with another hill with the same name in Jokong. Bukit Batu Putih is located in Kandung Kuang. It is technically in the state of Melaka, but due to its proximity to Port Dickson, a popular beach destination in the neighboring state, many people also like to refer to it as Bukit Batu Putih Port Dickson. One of the best things about this hill is its accessibility, only 20 km from Port Dickson. It also has an easy trail that is perfect for beginners. But for many people, it main draw is the spectacular view you will get from the top. This 200 million years old quad which rises above the country is last remaining coastal rainforest and is flanked by the blue water of the Strait of Malacca. Not to be confused with another hill with the same name in Gopeng Perak, this Bukit Batu Putih is located in Tanjung Tulum. It is technically in the state of Malacca, but due to its proximity to Port Dickson, many people also like to refer to it as Bukit Batu Putih Port Dickson. One of the best things about this hill is its accessibility. Only 20 kilometers from Port Dickson, it also has an easy trail that is perfect for beginners. But for many people, its main draw is the spectacular view you get from the top. This 200 million-year-old quartz ridge rises above the country's last remaining coastal rainforests and is flanked by the blue waters of the Straits of Malacca.出了，是吧？哎。
子呀。嗯，那是海边那边玩的水母啊。知道。哦，那水母真的。那个什么，什么纹呢？啊，哦。海边那种蚊子啊，叫什么？哦，哪里知道 ？Sandfly 啊。已开机，当前电量充足。蓝牙语音接。我本来想不要加车的，我本来想不要加车的，你们也不够车没？不够车气没？嗯，知道。可以了，可以了，把那个位置全部拿上来。驾车大二姐、啊，会 waste 的人就自己 waste 去那边先。大嫂还没下来，大嫂拿瓶水。哎，你又驾那车啊？我老公驾吗？哦。这有味道吗？不懂帮。哥，真帮你那边了。我都帮你的车。有那边有海边了，他讲七点半涨潮啊。你说的，他们那些没拿到了哟，之前没得说你讲啊，没拿，没得说你讲就那位哟。你又买又不买呀？俺就忙问到呢，全部压开都听不到哎，你怎么看到是你讲哎？你本地的啦，没台湾的啦，台湾的还蛮大嘞。哎，那是哪一村啦？输了哦，从三十里输到现在剩几里罢了哦。等下，他一输来都爆了哦，奇怪哦。你不要在这个外面了、啊。Yeah.
个是 GoPro 的、啊。那个。这前面这个。可以是这样讲的，有那个 GoPro 的。我这个阿嘎说的。哦 ，GoPro 来的。GoPro 来的啦，啊。嗯、我还，我真是拍还挺。欧罗斯叫 GoPro 啦，这种相机有什么好处？什么好处？轻便咯，小力咯，然后可以上网，可以用电话来控制那些。我还没有去玩，那天我第一次拿来拍不了，买了几个月了。那你会啊？你跟我讲。有很多种的，一直不会用的啦，东西一直进步的。别的那你不会用的啦，有阿明在啊，我觉得到最后就是交给你啦。等下我没有，你没有在的时候，我就会学了的。不会，这样我买了你学啊。对，照相机的人是没有在相没有相片的。是啊，真帅，每天没有他没拍到我。没有啦，你这你看这个安哥帅吗？这阿公帅呀、啊，不帅哦？你看他肯定不帅。这个啊，你讲哦，你讲这个，这个不帅呀、啊？怎么你这样老是讲话？你的爹地帅还是公帅？你的你。你等阿姨先哦，喺嗰度。我哋直头去嗰个 entrance 度。去向哪里去？去呀、啊，你会用 Waze 吗？啊，你那个那边有 Waze， 我申请那个 group 了。干嘛呢？在我旁边车上。阿妹，你有 Waze 哦？啊 ，OK， 可以走。你跟不到，你看到警察叫他 escort 他、啊。可以放在水那边拍，啊，的好处你。电话也可以放在水里拍吗？那你洗一下就是进水了。水是 standard 的，说。但是拍可以啊，没关系。你可以拍一个 meter under the water 1 meter for 30 minutes。好喜欢台湾，所以好想要在这边谢谢你们每一个，因为是你们让我又可以再来到这里，谢谢你们。那其实接下来有一首我也很喜欢的歌，我希望就是跟我的好朋友一起唱，所以这首歌希望你们也喜欢。明，你听这些歌的吗？
没有特地停啊，因为这是年轻人停的。所以还讲还是年轻人。因为我听的更加早。你60年代啊？早是很老哦。70年代啊？在的。Reaching car park at Tanjung Tian Recreational Forest. Wooded Trails a Landmark Lighthouse. 到达呆绒团休闲森林的停车场。
树木繁茂的小径是一座标志性的灯塔。不要与 Gopan Parrot 的另一座同名山丘混淆，这座 Bukit Batok Putih 位于 Tanjung Tuan。它在技术上位于马六甲州，但由于靠近波德申，许多人也喜欢将其称为 Bukit Batok Putih Port Dickson。这座山最好的地方之一就是它的可达性。它距离波德申仅20公里，还有一条非常适合初学者的轻松步道。但对许多人来说，它的主要吸引力是您从顶部看到的壮观景色。这座拥有2亿年历史的石英山脊耸立在该国仅存的沿海热带雨林之上，两侧是马六甲海峡的湛蓝海水。一飛機嘅咋？嚇！飛機嘅咋？飛機？飛機，日本時代飛機落嚟，衝落嚟嘅。哎，你不要拿棍啊！老人用那种啊？我两个的。有一个就，就是车人用的，啊。这边这里是灯笼是灯火灯光的。那时候我还骗我两个 cam 两个 cam 冇啦，带你们行到一个沙滩上。有一只 cam 没有？啊。看他推晒水门咯，你会见到很 high tide 哦。唔系啦，十五嘛。边个追紧？有人仲爱军帽，我仲有三支喺度。你攞攞多一支。第二，第二攞。不要。拿住。入边有厕所嘅。唔叫夠啊！唔叫牀啊！喺入邊啊！睇，話要接要浸浸咩喎？係啊，而且嗰啲穿出個泥啊，都樣。開始浸。拉高峰。
攞匙啦，冇相干嘅嘛。 两个 KM， 两个 KM 走马路吧，来回。他带你跑另外一条山路。两个 KM 不了吗？上山嘛，两个 KM。我的两个 KM。这个跑完六个 KM。他带你海边那边跑的吗？ 左边个爱，攞边咧？系啦，攞俾你爸爸。车来啊，车啊！你去分不清吗？车来啊，车啊！他会英文了噻。 有车啊，跑。有，可以，你们现在不过有钱咯。你手痛，你说没有车，也说时间有钱咯。在那个丹中端牌子前面那边拍照。丹中端。前面呢？Entrance。 一块钱，在这边前面一点，前面一点可以拍到全部。 Tanjung Tan, Cape Richard are originally named Cape Richard, meaning Broken Cape, by the Portuguese during their occupation in the 16th century. Tanjung Tan is an exclave surrounded by Malacca and Negeri Sembilan. Its coastal area is famous for being the naval battle site between the Dutch VOC and Portuguese fleets in 1606.
The battle is the first of a series of conflicts that ultimately led to the surrender of the Portuguese to the Dutch in 1641. Tanjung Tuin is also home to the Cape Richardo Lighthouse, which was built in the same era and is said to be the oldest lighthouse in the country. The lighthouse has been reconstructed twice and now houses an active MLRS-18 radar. On top of that, the Cape is also a popular spot for bird watching. Every year, it hosts a raptor watch event for nature enthusiasts to gather and see migratory birds that come from as far as northern China and Russia on their way to Australia. The trail to Bukit Batu Putih can be accessed from the Tanjung Tuin Recreational Forest Entrance Gate, which is very easy to find on Google Maps or Waze. The park entrance is just across the road from Pyeongbu Inland Resort. Parking is available at the designated car park and along the street. Unfortunately, going by car is the only option. There's no public transport that goes to this area. If you don't have your own transport, you can try hailing a taxi from Port Dickson, 20 kilometers away.需要来帮我拍，一个人代替。 有。我嚟过好多拜过啊。
我之前一個人嚟噶嘛。我之前係六點幾咯。燈啊！呢個月咩？之前我同佢哋五點幾啊，睇日出。有。我啱啱做咩嘢？之前是他。不能啊！他假假的，他每天在那边做，那边山那边做做工。哎呀！老家开了刀，我都没有去了。你不要走第一，你走第二个。越走的啦，跑路都跑到要死要死的。不是走那边，你姐姐。你连讲走那边。雨欣啊，那个是山路的。我那一栋还讲的。哎呀，带他们跑山路啊！那栋还山路的，还没。不过那个什么。还带你们去海边先。带他们走山路啊。其实这不只是上山了、啊，还有是去 cave， 可以去海边。你来过？我看那个什么吗？没有，沙沟唔会行啫，沙沟个难行。你啲喺银样嘅路上咧？咩要？佢要一只天空喺麦都。这上到完了是吧？还剩下一点点。这边走到尾有。剩一点点浆的泥的啦。没有啦，这边走到尾有电梯。有，你慢慢等。你如果是没有电梯，你第一要跑啊，你找到有电梯的，搞过好的就不会用电梯。啊。有这样子站那里，就站在那边等。爬你上去。爬树。以前还没到，还没到 ，OK。拜拜。以前有台子哦。啊、全部係老人家㗎嚇。哦，結到佢。唔係全部啦，我唔計啦。我哋兩個，我哋兩個。还是全不要全部人跑这边，他们比较容易的在上面灭我们啦。就可以有的。啊？慢慢跑 OK 的。你不要想是你哦，有些是。阿德，你莫喊人啦。我喊个你吗？哈哈。哦，会叫喊啊。会叫喊没？会叫喊。前面那个叫 leader， 后面那个叫 sweeper。
三张窗黑薄插斗，原名拉茶多角，意为破碎的斗篷，由葡萄牙人占领期间16世纪丹戎团是被马六甲包围的飞地和森美兰州。它的沿海地区与之间的海战地点，荷兰 VOC 和葡萄牙船队在1606年。这场战斗是第一次最终导致的一系列冲突，葡萄牙人投降1641年的荷兰人。丹戎团市也是拉查多角的所在地，灯塔建于同一时代，据说是最古老的该国的灯塔。这灯塔已重建两次，现在有一个活跃的 MEASAT 雷达。除此之外，斗篷也是观鸟的热门地点。每年它都会举办 Raptor Watch 自然爱好者聚集的活动，看看候鸟的到来，远至华北及俄罗斯前往澳大利亚。通往 Bukit Batok Putih 的小径可以从丹戎团进入油气林入口大门，在谷歌上很容易找到地图或位置。公园入口是就在 PNB 伊利哈姆马路对面采取，停车场可在指定停车场及沿线街道。不幸的是，开车去唯一的选择，没有公开前往该地区的交通工具。如果你没有自己的交通工具，你可以尝试从港口租一辆出租车迪克森，20公里外。你这个空你拿住这个啦，还住的年轻人不是好快点吗？小心头，妈，不懂哦，我没有这样跑慢慢哦，还没有这样跑慢慢的。
阿咪阿妹一直赶我的，他 black out 了。这几台他还是开住了。Okay. 如果你要看，你就按多一次这个，他还是有跑了。你看啊，哦、红色就跑啊，红色就跑。OK。如果你要停，你再按多一次那个就停了。哦、OK OK。明天啊，明天。对啊，我应该讲。我叫波特带你哦。哇，那天你们去 Fraser Hill 坐摩托不是很玩来玩去，玩来玩去。爽啊！啊？你骑摩托，我骑车。骑脚车。我骑摩托吗？好像很。很冷清恐怖一样哦，那个地方哦。哇，很好啊，很凉爽。你从文东那条，你有停在路边看那些屋子吗？好像没有人住这样了，荒凉了。没有啦，还好啦。你从文东上那条路比较美。我跟你们一样吗？你常经过那个大湖吗？不是，那个是 KTV 上。嗯。你从文东那边上啊，爬到那边啊、哦。那边比较偏僻，比较爽。好像叫古龙安渡啊，那个叫。古龙安渡啊。他讲那个地方啊，有便车带你去了、啊。一段路啊，要定了、啊。Thank you.
咁 kick 嘅 rock 表演。嚇！嗰度仲 kick 啊！嗰度係爬字箱啊！慢慢的。嗯。阿咪，你在干嘛哟？他背啊哟。不要紧的，他还是拍住了。如果你要看，你就按多一次这个，他还是有跑了。你看啊，红色就跑啊，红色就跑。如果你要停，你再按多一次那个就停了。To get to the peak of Bukit Batu Putih, you have two choices of routes, the beach or forest trail. If you choose the beach trail, you will exit the tarmac road early on. This route is longer, taking about an hour or so, and harder. 为了到达 Bukit Batu Putih 的顶峰，你有两种路线选择：海滩或森林小径。如果您选择海滩步道，您将离开柏油路早前。这条路线更长，走大约一个小时左右，和更难。It first takes you through the forest down towards the monkey bay. Yes, there might be monkeys. After that, you'll have to make your way up to the peak via a steep jungle trail that is only passable during low tide. At high tide, the current can be strong and dangerous, so make sure you check before going. The forest route,On the other hand, is shorter and easier. The start of the forest trail is further up the tarmac road, about 20 minutes from the gate, just before the lighthouse. It's signposted, so you can't miss it.他首先带您穿过森林前往猴子湾，是的，可能有猴子。之后，您将不得不通过仅可通行的陡峭丛林小径前往山顶退潮时。在涨潮时，水流可能强大而危险，因此请务必检查前去。另一方面，森林路线更短更容易。森林步道的起点位于柏油路，约20里大门几分钟，就在灯塔之前。它有路标，所以你不能错过它。蚊子都不咬你的，你将领回在这个角落这边找位置站，坐坐可以吗？坐坐也是可以，坐坐可以。
后尾他在后尾那个啊，对，你没有查到他的那个。降落一摆破掌 ，OK， 我摆破掌怎么摆？快点，来，八姐加三姐也加，一起喽，全部。好 ，V 六。快点！啊，要回去睡觉了。快点！冷到了，快！你行到多少呀？如果系好攰啊，咁啊冇嚟过噶。阿浩，你又来啦。阿浩，来，快走，快走。哎，跳进去那个海浪啊！去跟你爸爸，哎，去跟你阿公那边拍。哎，那边拍。跟你哥哥，也有来到吗？要这边，跟阿公那边一起坐着拍照咯。哎，去跟阿公那边一起拍。去吧，拜拜。珍珠也可以吗？你要拍音色，你拍了吗？拍我掉。等一下我们又一起拍那边才一张。嗨，怎么你太累了啊，跑第一的。没累啊，我是等你们罢了吗？我是等我们罢了，你看几个。等你们等我失踪呢。等一下我们要跑错路呢。他们一起来。全部在那边。全部起来了，现在是一起了。一起快点。我赢了一个。快点快点。这个车关清，反正你的阿婆那边拍，阿婆那边也是可以。嗯。你跟你妈妈也可以。1 2 3下阿婆就放5秒钟鼓励，哎，没有，这个5秒钟。阿婆是吗？放我的，拍我的。等一下放给大嫂他们一家人。磁场太好。阿咪，不要走了。快在你那边有吗？你那边有还没有吃完的吗？没有哦，我这边。
大姐，那个，来大姐。大姐，那个棍跟他拿咪。可以啦，顶住嘛。他要插在地上那边顶住。哎，几个人来拉明家人？这个一拿就一 spoil 了他的那个什么了。啊，有 reputation 了。spoil 了他的 reputation， 等一下还放在三送。哦，这个买三送。这段要割掉了，不然人家破坏他的名誉啊！跑回原路啊？哦，要上山了。右手边有一条路上去的。把那个棍来放下来。你拉着那绳子放下来。放完了。妈咪，给我关兵了。你不敢摸东西。哎，帮忙拉他一下，快！
海螺，这不是海螺，不是啊，寄生蟹，啊，寄生蟹是羊啊，哦，寄生蟹，换成是啊，换成是寄生蟹，你会的，看过吗？你看过啊？
我要开始取粉了。到可以明年下一点啊，站在这洞这边。走过来，然后人家拉杆，你跑过去那边。就给行路出去。你前面那个吗？问津，我是人。走啦！哎呀，小香，当时你不要吓到我。前面前面有个香。前面有个香，后面比较好。下面有一香。嗯，下面前面香。顶上来吗？飘飘上来，哇！哎，
要走。我下面有，那我妈阿姨，救救他啦！你的脚，你的脚要救他，救救他！你没有理由输给那个姐姐啦。我也是没有鞋。脚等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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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脚等一下。还有一碗在这边呢，不要走啦。啊、好玩的喂、啊、好玩的我感觉恐怖啊我的脚还搭到我的脚都不够靠不够强不要飞太远太大力打出去了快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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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不要抓这样接上啊！等下打到那个白客。哇！要拍照了！哇！谁呀？我刚刚说话呢。上去！他老太快了。哈哈哈！要拍照了。你看你爬着爬着上去了还是一百克的那个这道吧这道手好像要这样切你们切啊不可以太切啊那条线你们走啊快点我这样切你要一种百克的你手啊顶一百克的我的手啊夹落去夹落去夹住啊啊，系啊，我都走啊。快啲啊！还有谁要拍？有人没有拍吗？你来取掉喽。走啦，你们停。我推你，我推你。水清，带我们出去找东西吃。真的、啊、来看过来，会呀、啊，看过来，有很多年了，你去看不到你。哦，啊、我中过一次头奖，电话赢，好像是我的。啊，中到去了喽，中了4000块啊。很久了，很久了，没有买过。几年了啊？十多年都有了。2017年呐、啊。2017啦。2017那钱？2017啊，我在，我在。我在打八的时候，阿姨请代我们。你再来。
你来这儿，蹦遇得到我们吗？遇得到了，他现在在哪里？你跟一清讲，一清比较会介绍，他有地图。啊，扛来的，你跟他讲。爸爸 ，OK， 在哪里？大哥，下来，大哥，看过来，转过来呀。我们在丹中都湾那个 Cape Rakado 那边，转过来看，大姐。啊 ，OK， 我send过去给你。要回流了，带着他们出了咯。你现在在哪里？你老婆来的吧？猴子是猴子的。大姐，你后面那个就是猴子公啊。老鼠洞啊，那里。老鼠洞。应该是。你故意点微商啊？你故意点微商去啊？我们
到啊。因为大姐在走出来了，我就看不到了，我又看不到了。你要啤酒吗？要了。要啤酒吗？济南。它跟酒一样。好了，这个更肥了。
回呢？要吃咖喱面吗？咖喱面是那边的。啊，吃了才搞掉嘛，吃。啊？Yeah.
今天怎么买到网友？很多人吗？啊，旁边有一间 restaurant 这样给他，很多人下的。都没有，还要打对面。要去哪？筷子和叉，筷子和碗汤匙，我那边蜜咖喱的。筷子、汤匙和碗。啊，有多麦罗？有买咖啡。有麦罗，哎呀，喂，妈妈订麦罗。有碗麦罗。No.那边厕所了。他赢钱了吗？Thank you.
You. Thank you.
我做功课真勤劳。 啊， 这个也是做功课，勤劳哦。 忘记了你要放 back 了，在哪里哦？这边，这边。
你大姐那边。我去大姐那边。我现在那边 check out 啊。去几百滴啦，没去路几位啊？搞来交钱呢啊？搞来交钱？啊？还没有好。还没有好。那十二点多还好，还会空的。十二点多。嗯。那怎样？要在这边等哈？没有，你们假如讲你们要回，我们回，你放我在那边就可以了。没有。哦。又拿去啊？我这样等你。那他们会要给回，给回你的。啊，二姐的啊，你这个你还有什么东西要放啊？还有什么东西给他了？有什么还没有用？三姑完了，没有人收了，回收站在这边，回收站。二姐的东西要帮忙搬。啊。OK， 我来收了。我们那个在阿叔那边了。又装了很多啊？又多两个背了。哎，差点被帮你载啊！哦，没。冇啦，帮你再过去，你叫威风吗？没啦。嗯。我隔离嘛。嗯。听我招个咯。太老。我招个嘛。我招你嘛。我招来都去，你叫威啦。我招啊，都是行程。得啦。得啦。有人顶住他边，等一下没有手机。他问他可以要回跑了，可以没有？我们两个。几杯啊？你带来吗？阿龙交给他啊，你拿去啊。阿龙前面交给他。哦，这样的。阿龙有会扔包的吗？啊，主要下去有人包交给他。你我开车先，你坐。小强。
你的东西可以再设了，如果你的东西你要做舒服，你的东西放这边，反正我是过去那边的。大姐，我开，大姐呢？开哪边？你看那里可以放的，你就放住啊，等一下你拿。还有吗？还有东西吗？你要舒服的就放在这边，反正我是过去那边。哪里还有车？Blackie， 什么东西你要放放？我的位置不可以放不了，驾车的地不可以放哦。放，我的门还没有锁，你就跟你讲了。跟他说一下，放后面了。啊。我比较方便，如果你设一个位置，我就带你过去了。等下我才，你要设掉那个，那个背座放位置的吗？嗯，放去前面了。拜拜 ，Thank you 啊，谢谢啊，谢谢全部人。Thank you。啊。啊，你要买 video 吗？要买 video 吗 ？Edit 掉了 video 啊。没有啊，啊，在这边的。OK， 拜拜。拜拜。拜拜 ，Thanks everything。啊？那你坐，我坐呗。要不一个桶啊？你去泸沽进不了吗？又不是你。你这回啊，你还是要跟我。跟你嘛，你就喂。没有，你要跟我坐那边两个你。还没好。哦。要加分啊！我十二点多。你走，直播走。OK 了，可以了。走。没事，不去了。要放他一个人。说他跟我是，我们这次再回喽。我们直接回哦。啊。有人啊。啊。你要说什么？跟你说。